黑头虾，黑头虾不怎么黑，但是里边都是头子啊，一点不影响吃。这是一个品牌的黑头虾，老肥了。看是不是头子，都是头子啊，老铁。再吃一个，半点不影响，鲜甜香啊，新甜新甜。再吃一个黑头虾，一点不黑，头紫头黄的啊，相当的肥。看这个头 Q 弹度，还是需要抢啊，咱家东西还是需要抢。看绝了，非常的肥啊，性价比超高超高的。